今日家人透早嘛开始咧落大雨，条件公园风已经真透，嘛开始咧起大影。未少游船的船头家是趁风雨也势，进来看船，看敢有固定好势，白互安。凯美风台的暴风圈，即马已经接触到家人北海岸，真会当感觉到这个现场的风势非常的大，气象数是有高，这个强阵风会达到10到12级。记者所徛的位置就是家人的条景公园，会当看到这镜头吼，这大影一直咧拍到这布花，影悬有几6公尺。徛伫布花边，明显感受到强风阵阵，大影有3、4公尺这么悬，海水就冲起来拍伫靠海步道。条件公园水域会伫中道加入口关起来，会早嘛是有附近居民趁风雨还未变大进前来看海边的情形。不会怕危险哦？不会啦，我们没有下海。顶届发生严重崩山的北陵路条件公园路段，边坡下方拢有阿门土甲围条的，毋过会当看到崩山的所在游园是走出来。会再有施工人员来巡检公路局嘛宣布，24号下暗7点开始会实施有警性封路。到时候我们会由第2分局跟交通队做适时的派员疏导跟交通管制。来到北斗仔渔港，港内相对平静，毋过考量到海上无好有安全的疑虑，家人事封岛3天，顶岛游艇拢停伫港内，用绳啊固定好。因为一早9点外是满潮，边啊游艇港未少主人赶紧来看，检查绳啊敢有松去。所以要靠大家都有把它绑好。当然，如果一条断了，其实会影响到很多啦。家人下早不时阵有大雨，阁有强阵风，传出几件小灾情。一早伫北岛6公尺悬的路树啊，风吹甲倒去，倒伫社区的出入口。里长出动电击，警方嘛出面协助搬运来排除。家人市政府一早嘛举行风台的应变工作会议，继续加强风台措施。记者林俊平、姚组家人报道。